想其他人的时候，我很心碎。我第一次在明明就的频道看到的时候，我觉得很难过，而且是想异性的朋友，我就觉得为什么我们完全不会，可是你们是谁都可以。既然聊到这，我问一下，你们会 care 另外一半有异性朋友，并且常常跟他就是互相关心、暗赞吗？不会，会愿意。恶心死了，妹妹，我也不会。会生气吗？就是真的会生气吗？因为女生可能还会觉得说你干嘛拿奖，然后男生觉得啊你不要闹脾气啊。可是我想问大家，是你们是真的会 care 吗？我觉得这还是看人的，按算按理倒 OK， 按奶妹按没什么交集的奶妹就是很皮，这太直接了。你们可以讲了，你们不要好像我很难搞。女生跟他曾经有过什么，或是曾经有暧昧，或是他曾经喜欢过，我就可以。对，我曾经只有一次哦，我问他为什么没有看我的现动态，这我从中学会每个人的方式不一样。那他也好好跟我讲，就是因为我很习惯啊，就是想会想要看下一个，就是不会特别因为是我还是什么，可是他也有跟我说哦，下次会看这样子。可是我从这里就发现到，其实自己有一点小小的荒谬，就是他就是一个现实动态而已。有时候会看到我的另一半按别人的赞，那我就会心想，他也欣赏他的感觉，因为我也会按别人赞啊，我也会按异性的网红赞啊，所以我比较不会想这个。就算我 care 的话，我也不会骂他的错。就算他觉得这个照片漂亮，不觉得我要赏他。人类都会去看美的事物，美的事物都会欣赏是美的事物，所以我觉得有时候大家也不用太过 care。赞吗？如果都是完美的话，我应该是跟你们一样，是哦，就是会有一点赞气，会最小的对。我就很漂亮，为什么？可是他按你赞啊！可是你怎么看到呢？你们是去看他按过谁吗？没有，其实有时候雨婷会做这样的事情。对啊，因为我不会，我会啊，我就是会看得到啊，就是有办法。你会觉得他为什么一直这么关心他？那你会去一直看前面的，会对。而且因为你真的会，因为那个网妹可能你没追踪，你也没什么朋友追踪，只有你男朋友追踪的时候，他按的爱心会在第一个，可能哦，叉叉叉和其他人都按。有时候我觉得我自己很像，例如说这个人密我，可是他没有 follow 我，我会觉得我会脑补很多东西，可是我就觉得我是不是太肤浅了？因为有时候我也会忘了 follow 一个人，所以我会灌输这些想法到赞里面，就是我也会忘了按你的赞，我也会没有。我觉得大家真的会就是对于社群媒体会就放绑架了真感情，例如说我跟你是现实的朋友，现实生活的朋友，但你没有追踪我，然后我会生气，我说那我不要追踪你，我就按掉。对，所以我曾经就做过这样的事情，我也曾经啊。对，大家都曾经，而且我还曾经为此拍一支影片，假的，就是被气到才拍的。没有，我就觉得我为什么会变这样？同一个活动认识的，然后他可能追踪你，那不追踪我，他是讨厌我，我就很在意。对，但后来我的结论就是，你自己心里会有一把尺，你会知道我跟你是朋友，我跟你是朋友，我跟你的就是朋友到哪一个阶段，就是大家要想清楚，不要被那个暗赞或者。有没有加你好友绑架？这真的，对，的确是这样。昨天我刚刚看这个题目，他说啊，我来试试看，他在我面前按别人，没事情发生，没事情发生，真假的？也太好笑了吧！题外话，我知道有些人会超级 care， 但是你们可以去找方法沟通，然后自己去按别的。招呼可以啊，礼貌对啊，我觉得很 OK。有对方的联络方式怎么样的 ？Line 吗？对 ，Line 啊，电话。你是说如果不能允许，代表他的 Line 里面全部都是同性的吗？是这个意思。有一些真的是这么强迫的哦。对，我曾经有遇到一个，因为我有主持婚礼嘛，然后我就问新娘子说：“你觉得你老公的优点是什么？”她说：“他没有异性朋友。”骗你的，骗你的，缺点吧？把我的名字改成痛。对。真的会极致到把他异性朋友的 Facebook 啊或者 IG 删掉删光，他只会这样子让男生去骗自己而已。对啊，偶尔会传讯息给对方表示关心。这我觉得看多好我觉得看多好如果是会跟迪达 OK， 哦，是就会跟不行，这要看人，要看人前任吗？前任不 OK 啊，前任啊。可是但有些人会跟前任当朋友。我啊，我跟前任当朋友，我觉得可以，因为我自己会的话，我没有理由不让他这样。对，那如果是我信任的、我知道的朋友，那可以这样。对，可是如果是那种只是工作上遇过。
过几次，然后又爱漏奶的话，那就爱漏，又爱漏奶的话，那那种如果要关心那就是误会了吧，对不对？我也会有朋友是他不认识的、啊，那、嗯、我也会想要主动关心他。那我这个时候我不会想要他觉得我怎么样，所以同样的道理，我不会这样子觉得。哇，我觉得也是一个很健康的想法。对，我可能瞄到还是怎么样，然后他就我跟他说，哎、欸，可是聊天啊，他在跟我说这样，就说一下，这样也 OK 啊，就还好吧。那如果对方是一个你会很 care 的人，或者是暧昧过之类的，对，暧昧过的真的是不要再联络了、欸，真的是这样子、欸，真的，尤其是我。男生自己要懂得避嫌，对，不能让另一半觉得，对，尤其是如果已经交往了或结婚了，真的是不要再密了，真的不要再密了。生气了，对不起。请问你们在跟另外一半恩爱的时候，有没有假装舒服过？有，好像会耶。我就解释啊，我就讲到自己男生自卑耶。然后我不要自卑，因为女生很难舒服，对不对？我觉得我们也要让自己进入状况。对对对对，像演戏那样，而且他可以辅助这件事情更进入状况。嗯，我觉得可能自卑的也会是自己，就是为什么我没有办法？对，就是可能是我自己体质啊，我不会怪你啊。嗯，而且女生通常就是会很贴心，女生很贴心哦，真的。对，但是如果是高潮这件事情的话，我从来没有假装过。哦，我也是。对，就是有就有，没有就没有。但前戏可能会让他进入状况一点，因为高潮好像很难装哦，就高潮的演技很好，对，他演技很好的，不会稍微浮夸，对对对对，听到一些声音会更兴奋，所以会让他更兴奋，对，就让他越来越兴奋，哇，对，其实我会收到很多男生会私讯我说，来小男生来来大姐我在，你最好给我讲，就会问说女生什么样的表示。才是代表他有喜欢你，还没有交往。你们会做哪些事情让对方知道你对他有意思？会报备，我到家了，我到家了。会找机会跟他独处。哎，要去游乐场。有的时候就是很常跟他就是信息，我就不会服我了，我信什么？约我单独出去，愿意出去吧？哦，真的，对。因为那个女生如果对你没兴趣，就会你约先去洗澡吗？然后洗了两天还没洗好，对，没有洗好这个妆。好脏。对，我觉得他有一个重点就是会主动开话题。哦哦，不会让这个话题死掉。对，他哦，对啊，没有。所以他如果对你有好奇，他可能会再问你一些问题，或是传一些自己在干嘛的照片给你啊，你看我的猫啊，很可爱耶。对，我觉得会打扮出去的时候，会吗？会在意精心打扮，会在意自己的外在。哦，对对对对，就去。但你知道有些男生特别喜欢女生素颜，就是不打扮的样子。可是我觉得是吗？伪素颜啊。对，我觉得是伪素颜。再怎么样，如果跟一个我喜欢的人出去，我还是会上一点底妆。对，伪素颜。对，就是还是会看似没打扮，但其实有打扮。男生看不出来的打扮，对，会有一点小细节上。OK， 这个我没有碰到机会，要慢慢学。我给他我的真实，他也才会给我他的真实。暧昧的时候，这个其实蛮很紧张的一个时期，你会看到他的可能眼神会很闪烁，或者你会觉得那个距离很尴尬，要碰不碰这样，就代表他对你意思。是我跟高明认识一个礼拜左右就，对，他很爆快，确认关系，两方都愿意试试看。哇哦。我觉得愿意跨出这一步，你才可以有后续嘛。对，好棒哦，就这样在一起两年，真的。而且你们不是说你们刚在一起的时候都住很远，就是都，然后他不爱讲电话，然后就很没安全感。哦，我懂。但就是要自己讲找方式，所以我就搬过去找，跟他一起住。啊哈，这样就不用前面了。对啊，他不会排斥你跟他住，他不会啊，他就你来，反正他一个人住需要人陪。哦。最最多一只狗，完美。会加分吗？欸、会会吗？我们两个很高，他们两个超高啊，168。我觉得，我跟你讲，如果高长得还好，跟帅还好，我选高长得。如果你的男朋友是高你两，就是多一个你多一公分呢、啊，不是很好啊？我很想小两百的，对，你们两个很像小鸟依人呢、欸。我跟你讲，我穿高跟鞋就超越他了，我还不会。其实比较嫌弃自己太高哎、欸，就是是 mini 版的，就觉得哇好可爱哦、喔，就是那个就是在他怀里、哦。可是我也要这样的，我有朋友是15几的，但他坚持要18几的，我就说你170就可以，干嘛跟我抢，对不对？所以有些男生好像跟我
种会对高有个迷思，就他如果很丑，他高整个就是好像很合理，就哎、欸、好帅，对身高没有要求，因为我很容易找到高。那如果150的你可以吗？你说降低频道是不是？对，我举例就很像是这样，比较矮一点。然后我也交过比我矮的啦。对啊，但分手是人品问题啦。我还是如果是真爱的话，身高就只是说高不高，对，不要加分啦。可能会加分，但看个人，有些人就只是看感觉，就觉得对了，身高也不是问题。你们跟自己的另外一半，或是未来的干嘛？未来的干嘛？干嘛？干嘛？怎么样？就是未来有一个不错的一个家，我们两个在一个还不错的一个客厅里面，客厅里面还不错的看着电影，有一只小狗，自己可以踩车，可以常常的去海边，还是去哪里吹吹风，过一个比较平稳的生活，不用工作那么辛苦的生活，好美好，太美好，好美好。找到这个另一半是找到我自己，所以我多爱我自己，我应该都就有多爱你。一个人他愿意跟你一起，我觉得一起生活是一件很难的事情。如果你可以过得了这一关，然后也很珍惜彼此，那我们就一起走到老吧。就是很谢谢他，就是对我这么好，这样子，就是离乡背景啊，然后在台湾跟我一起这样努力。如何分辨绿茶婊？我就是。